闲话日本，欢迎大家。咱们书接前文啊，接着聊日本军国主义的灭亡。上期我们梳理了一下日本军国主义是怎么诞生的，你要是还没看，建议先去看一下，这样在逻辑上可能比较连贯。今天我们顺着上期接着聊。在说这个问题之前啊，我们可以先看一眼世界地图。你会发现，其实日本的国土完全处于亚欧大陆之外，它的地理位置其实和英国很像，都是在大陆之外的一个岛国嘛。所以可能对于日本来说，在上世纪那个年代的地缘政治里，今天行不通啊。当时最适合日本发展的道路，可能是应该学英国，搞光荣孤立、大陆军事的一套。孤悬海外，大陆内部谁想当老大，我就联合老二、老三什么的一起打他。没有永远的敌人与朋友，只有永远的利益关系。这样的话，在战略上进可攻，退可守，弹性会大一些。可日本选择的呢，正好是一条相反的路。您看世界史就知道，他先是吞并朝鲜，跟着占领东三省。表面上看，在亚洲大陆好像是日本有了一块前沿阵地，但仔细一看，其实是把自己放在了两个大国的包夹之中，一面是苏联，一面是中华民国。很明显呀，苏联要更强大一些嘛，那要全力对付苏联，就要尽快占领中国。可中国也不是一个小国呀，幅员辽阔。日本这边心急吃不了热豆腐，中国那边呢叫事缓则圆，可以慢慢跟你打持久战，反正我们不着急。战事的时间一旦被拉长，日本就需要更多的资源补给，那就得再腾出一只手来伸向太平洋那些国家。这下呢又动了美国的蛋糕，又不得不跟美国去开战。1941年，日本偷袭珍珠港，给自己凑齐了3个主要的对手：全世界领土最大的国家苏联，全世界人口最多的国家中国，全世界经济和工业最发达的国家美国。而且最要命的是，这时候日本在国际上还没什么朋友。咱们上期说过，拿得出手的就2个流氓国家，纳粹德国和法西斯意大利。关键是这俩国家在欧洲也挨揍呢，帮不上忙。剩下一堆小破傀儡盟友，与其说帮忙，还不如说对日本的国力是另一种消耗，因为你得养着他们呀。所谓的地狱模式啊，那就肯定打不赢啊。最后的结果你都知道了，所有侵占的土地都被光复。日本总计230万军人战死，仅次于苏联和德国。日本本土超过200个城市被轰炸，炸毁了200多万间的民房，1500多万人流离失所，平民的死伤都超过了80万人。最后呢，挨了2颗原子弹，成为人类历史迄今为止唯一一个受过核打击的国家。最终1945年8月15号，日本天皇接受波茨坦宣言，宣布无条件投降，日本彻底打败了。我们上期说过啊，日本军国主义的进程简单概括可以分为有钱了、膨胀了、挨打了、学乖了这么4个阶段。被一顿胖揍之后的军国主义日本是怎么学乖的呢？首先，军事上肯定是被打残了，主要的战犯呢也处理了一大批，可国内还剩下一堆政府里的官僚、过去的贵族、1亿普通老百姓，上面还有个天皇，这些人怎么处理？一开始苏联说了要废除天皇，把日本变成一个共和国。消息一出，整个日本就乱了。万世一系的天皇对于日本人来说，就像大家族里边的老祖宗，权力大小放一边，至少在心里是无比尊重的。当年日本投降之前，本来按军部的计划叫1亿国民总玉碎，全民皆兵，跟美国人同归于尽。天皇在广播里就一句话，宣布无条件投降，这帮老百姓就听话的立刻放下了手里的竹刀木剑，换上鲜花去迎接占领军去了。军国主义的洗脑下呀，个人怎么样都无所谓，全凭天皇一句话，需要仇恨就仇恨，需要友好就友好。所以经过再三权衡，当时美国驻日本的盟军总司令麦克阿瑟元帅拿出了一份英文草案，里边3条原则：第一，
天皇得保留，但天皇的权力仅限于象征意义，国家的主权必须让渡给人民。第二，日本必须放弃战争能力和一切相关的战争准备。第三，废除一切封建的元素，引入现代民主制度。要把日本改造成一个文明国家，那干什么事儿你得先有法理依据。所以当时的宪法必须要改。于是自从明治维新以来的大日本帝国宪法，根据旧宪法第73条的改定程序，以麦克阿瑟草案的3原则为基础，就有了今天的日本国宪法。这部宪法在战败之后的第2年，1946年11月3号公布，转过年来47年的5月3号正式执行。为什么我记得这么清楚呢？因为这2天在今天的日本都是法定节假日，而且这部宪法一直沿用到今天，一次修订都没有过，因为门槛非常的高。普通的日本法律只需要参众两院出席议员的半数以上通过就可以改了，但要改宪法，哪怕是一个字，都需要2院议员总数的2/3以上的赞成，外加全民公投超过1半的赞成才能实现。也就是说，在议会里有足够多的席位都没有用，除非是有什么能让大多数日本人民心所向的事情，不然宪法就不存在被合法修改的可能性。这部宪法全文1万多字，概括起来其实3条原则。第1条，尊重人权。军国主义下的日本人是在为国家活着，国家在谁手里，谁就可以轻易地决定普通人的命运，国内苟活还是去前线送死，这个人是良民还是有罪，你的财产是部分给我还是全部给我，都由当权者说了算。那如果说这时的日本人民是为国家而活的话，那新宪法就是让人民为了自己而活，保障每一个人无论出身如何都必须要有精神自由、经济自由、人身自由，同时还有受益权、社会权、参政权等等各项权益。那作为这些权益的保障，就是新宪法的第2条原则，国民主权。国家是所有日本人的，天皇变成一个象征符号，从结构上把日本改造成一个小政府国家，从政府门口的接待员到内阁总理大臣，说到底都是给人民打工的，所谓的人民公仆嘛。人民是国家的主人，谁见过家里仆人敢跟主人瞪眼呢？所以您看现在的日本公务员那态度好极了。我在日本第1次交通违章，开车打电话，一个日本警察直接让我在路边停车。按照国内的习惯呢，我本能的就想熄火，然后拿驾照下车接受处理。那是一个夏天的中午，日本这警察态度好极了，跟我说不用熄火，也不用下车，外边太热了。他就一直撅着屁股在车外边扒着我那车窗，抬着头跟我说话。非常理解您工作很忙，但是开车打电话违反了什么什么规定，第多少多少条，所以很抱歉要扣您1分，罚款6000日元。这可能就是典型的小政府公务员该有的样子吧。接着说第3条原则，就是现在修宪争议最大的和平主义，又叫战争放弃。宪法第9条规定，日本放弃使用武力解决国际纷争的权利，放弃对外交战的权利，也放弃实现对外交战应该有的战斗力。毕竟当年日本在亚洲算是挺能打的，就好像您看那个有暴力行为的精神病送去强制治疗，第一件事就是先给他穿上约束衣，彻底解除了武力，再慢慢调理。所以当年通过宪法彻底废除战争隐患是非常有必要的。但50多年后的今天，要不要恢复，这个真是一个见仁见智的事儿，话题比较大，我们改日再聊吧。总之吧，虽然有很多的遗留问题还没能解决，但今天的日本在这部新的日本国宪法的基础之上，可以说已经基本上看不到军国主义要抬头的倾向了。右翼分子肯定有，怀念军国主义的人也有，其实这些人也是受宪法保护的，所谓人的精神自由嘛，你有任何政治倾向都没问题，只要你的行为合法，
就没人理你。但至少现在，军国主义思想肯定不是这个国家的主流。偶尔在东京街头能看见有所谓的右翼分子游行、演讲，甚至还有打广告宣传的。但还是那句话，只要你在法律的红线内，没人管。路过的日本人呢，绝大多数都是匆匆而过，没人看，都忙，没那时间。我这20年所接触到的绝大多数日本人，关心的都是跟自己相关的事情，如何多赚点钱，如何提高自己的生活品质，如何体现自己的价值。与自己无关的政治话题，对于今天的大多数日本人来说，完全无感。所以军国主义的种子可能依然存在，但是生根发芽的土壤却已经完全改变了。就像我上期说的，有什么样的国家，就会塑造什么样的人民，有什么样的人民，也就决定了会有什么样的国家。占这个国家绝大多数的普通日本人，在真正实现了人权和民主之后，相信军国主义这朵恶花应该很难再有翻身的机会了。上期我们讲过，军国主义下的日本小学灌输什么忠君爱国呀、仇恨教育那些的。那么现在的日本小学怎么样呢？1年级开学第一天，校长发言，跟这帮小朋友说，欢迎你们来到我们小学，从今天开始，你们算是进入社会的第一步了。今后的6年的时间里，你们只需要学会3件事，就是一个合格的小学毕业生。第一，无论发生任何事，首先保护好你自己的人身安全。第二，见到老师和长辈一定要打招呼。第三，你周围的同学们，你可以不喜欢他，也不一定非要和他交朋友，但要学会尊重每一个人。所以呢，这种教育如果能持续下去的话，那我想军国主义在日本可能真的有一天会彻底消失吧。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